大家好，我是 Anthony， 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本来这期视频我是打算继续上期受害者文化这个脉络往下聊的，但是最近一位朋友给我推送了一个素材，让我有了想吐槽的欲望。刚好我们接下来要聊的这个话题，其实也算是受害者文化在中国语境下的一种变异和病态的呈现。就是最近一位叫吃瓜盟主的视频博主在中国互联网上火了起来。如果大家还没看过他的视频，我可以简单描述一下。这位博主认为，中国历史上的明朝是人类文明的终极灯塔，甚至是现代科技的唯一源头。不仅是明朝，我们汉民族从古到今一直赢麻了，是全世界仰慕的中心，即使输了也能翻盘。他甚至否认了西方文艺复兴和工业革命的意义，认为所有近代西方科技发展，包括自然哲学的数学原理，也包括相对论和元素周期表，都是盗窃明朝的科学成果。他们认为，西方的大航海时代其实是明朝的郑和下西洋开启的，西方的工业革命与瓦特改良了蒸汽机无关，而是西方传教士偷走了中国的永乐大典，把里面的图纸翻译成了英文。不仅如此，他们连古希腊和古罗马文明也否认掉，比如认为亚里士多德、阿基米德都是不存在的，编造出来的人，毕达哥拉斯定理就是勾股定理等等。人类文明都是汉民族创造的。不过，既然汉族和明朝这么厉害，为什么近代中国显得如此落后呢？他们的逻辑也非常简单，都怪满清。他们认为是满族这个野蛮的异族入侵，打断了汉族即将引爆工业革命的进程，把中国拖入了黑暗的深渊。其实他们的这些观点并不新鲜，而是早就在中文互联网上流传很久的西方唯史论和黄汉史观。简单来说就是两点，首先是强烈的汉族优越论，认为全世界只有一个文明，就是中华文明，所有的发明都是窃取了中国明朝的科技。其次是极端的排外，这里的排外不仅包括满族这样的少数民族，更包括西方。在这种史观的加持下，中国互联网上出现了一种相当幼稚的饭圈化历史观，也就是所谓的朝代粉。人们像崇拜爱豆一样崇拜古代王朝。除了极端的明粉，还有秦粉、汉粉，甚至还有蜀汉粉，比如把刘备诸葛亮治下的蜀汉视为理想主义的乌托邦，把曹魏和东吴政权视为邪恶的反派。那对这些胡言乱语，我们这期视频先不去反驳，而是关注一个更深的问题，为什么中国的黄汉史观看起来是那么原始和弱智？为何21世纪的中国人还在高喊反清复明这么陈腐的口号？中国的民族主义与世界上其他地区的民族主义有什么区别？这就是我们这期视频所要回答的问题。我会把这期视频放在历史与社会这个列表内，如果你有任何想找我探讨和咨询的话题，也欢迎联系我的邮箱预约。那继续说回我们的主题。在中国的黄汉叙事里，汉族是一个穿越了几千年甚至上万年时空的从未改变的实体。但如果我们翻开本尼迪克特·安德森的经典著作《想象的共同体》，我们很容易就能得出结论，现代意义上的汉族其实是一个非常晚近的发明。有人可能会说，我们讲了几千年的中文，信奉了几千年的儒家，怎么能说是被发明呢？但这里我们需要厘清一个概念，文化共同体和政治民族是两回事。在中国这块土地上，确实存在一群讲汉语、读孔孟之书的人，但他们构成的只是一个松散的文化共同体，而不是一个现代意义上的民族。因为民族主义的产生需要一种安德森所说的横向的同胞情谊 （horizontal comradeship）， 意思是，我虽然不认识你，我们的阶级可能也是不同的，但我知道我们是一伙的，我们共享同一种生活体验，我们愿意为同一个抽象的中国去劳动、付出乃至牺牲。但在中国古代，这是不存在的。尽管借助统一的汉字和科举制度，北京的官员确实可以和广西的官员交流，
但这只是极少数士大夫之间的联系。对于占人口绝大多数的文盲农民来说，一个北京的农民和一个广西的农民，他们的语言是不通的，他们的风俗不同，拜的神灵也不同，他们一辈子都不可能见面，也无法通过阅读同一份报纸来产生共识性。什么叫共识性？就是一个在北京的中国人早上拿起手机，看到官媒报道中国又被日本欺负了，他知道在同一时刻，上海和武汉有成千上万的人在看同一条新闻，产生同样的愤怒。这种共同经历的体验才是民族主义的基石。而在古代，这种技术条件当然是不存在的。对于前现代的百姓来说，汉族这个概念是没有实感的。他们的身份认同只到村落或宗族为止，他们是皇帝的臣民，而不是彼此的同胞。那么，这个松散的、沉睡的、只知道焦黄粮的文化群体是如何摇身一变，成为了一个愤怒的、热血的，甚至带有极强排他性的民族呢？真正把汉族作为一个政治实体发明出来的，是清末民初的革命党人章太炎、邹容、孙中山这一批人。在清末那个充满内忧外患的时代，革命党人想要推翻清朝，建立一个现代国家，但他们面临一个巨大的传播学难题，无法和一个留辫子且不识字的底层百姓讲天赋人权、共和宪政，他们是听不懂也不感兴趣的。那么，怎样才能用最快的速度把4亿人动员起来呢？于是，革命党人从西方，特别是从日本引进了一套简单粗暴，但也相当有效的动员工具，就是社会达尔文主义和种族论。我们可以读一下那个时代著名的畅销书，也就是革命家邹容的《革命军》，看看他是如何论证革命的合法性的。在书中，他没有讲个人权利，也没有讲宪政和共和，而是讲物竞天择。他在书里写道，地球之有黄白两种，交战于天眼界中。他把世界看作是一个残酷的斗兽场，民族与民族之间只有你死我活的生物学竞争。基于这个丛林法则，他把汉人定义为高贵的黄汉人种，是这块土地原本的主人，而把统治者满人定义为西伯利亚人种、通古斯族，是来自北方的野蛮一种。为了激起汉人的愤怒，邹容用了一个羞辱性的比喻。他说，如果你有一个杀父仇人，你认他做父亲，大家都会骂你；如果你家来了一个强盗，霸占了你的财产，奴役了你的家人，你居然不反抗，那你就是行尸走肉。邹容大声呼喊，黄汉民族宁愿被杀尽，也不能做满洲人的奴隶。这是一种建立在羞辱上的动员。他通过构建一个完美的汉族受害者形象，来制造巨大的心理落差。我们本来是极其尊贵的主人，是皇帝的子孙，是神明的胄役，是配得上成为20世纪的世界之主的，但却被一个低劣的异族踩在脚下。在这个叙事里，汉族所受的一切苦难，不是因为制度的落后，也不是因为文化的腐朽，而仅仅是因为意外打输了。所有的罪恶都有了一个具体的承担者，满族。所以他在文章的最后喊出了那个著名口号，非我族类，其心必异。当然我们知道这种说法是没什么道理的，清朝承袭明朝的制度，而且是这套汉人发明的专制制度的继承者和发扬者。比如满清本身并不讲究避讳制度，当时有汉族大臣建议顺治搞这一套可以神化皇权，比如顺治的名字叫福临，臣民就应该避讳福的这个字，但顺治表示不能因为我一个人就让天下人无福，这项制度严格落实是从康熙开始的。实际上，明朝的很多制度都比元朝和清朝更加野蛮倒退。比如明朝宗室制度搞出来一个规模庞大的寄生阶层，数十万皇族子弟分散在全国各地，他们到处兼并土地，垄断商业，且拥有司法特权，直接吃垮了明朝财政。再比如朱元璋为了追求对社会的绝对控制，大力推进了相当于国家军事农奴制的屯田制度，国家用户籍制度将数百万人世世代代固定在土地上，军人不仅服兵役，
而且要常态化地承担耕种、运输和劳役，不得自由迁徙，且终身无法脱籍，而且子子孙孙都要如此，这相当于国家的奴隶。元朝虽然被骂野蛮，但元代的屯田面积不过17万顷，而明代的屯田面积暴增到了数百万顷。在本应发展商品经济的时代，朱元璋却极大地强化了国家对人身的控制和干涉。因此，我们说清末的这种建立在排满之上的黄汉史观，虽然是出于政治功利和革命动员，但它从诞生的第一天起，就不是建立在对自由、平等、公民权利的爱之上的，而是建立在对异族的生物学仇恨之上。这种受害者叙事是一把双刃剑，它唤醒了沉睡的汉族人去推翻清朝，但它也像毒药一样渗入了中国民族主义的骨髓。不过，这套激进的排满理论，在1912年清帝退位的那一刻，突然成了烫手的山芋。如果按照革命党之前的逻辑，驱除鞑虏，恢复中华，那意味着只要汉地18省，至于东北、蒙古、新疆、西藏，那都是异族的地盘，理应让他们独立出去。如果坚持纯粹的汉民族主义，中国通过继承清朝而获得的庞大版图就要四分五裂了。于是孙中山又强调五族共和，汉满蒙回藏都是中华民族的一份子，都要平等地融入统一的中华民族这个大家庭。然而，这种随着时局需要应运而生的中华民族，其实又是一个更加空洞的概念。为什么说它是空洞的呢？因为它是为了照顾统战和版图完整而存在的政治妥协，而不是自然生长出来的文化认同。对于当时的汉族人来说，这就像是一场没有任何感情基础的包办婚姻。为了这个大家庭不分家，汉族压抑了刚刚被点燃的黄汉激情，去拥抱昨天还在骂的敌人。这种整合既没有公民契约作为基础，也没有文化血缘作为土壤，结果是它变成了一个巨大的政治空壳。不过随后的抗日战争让中国人的民族认同再一次得到了整合。在长达14年的战争中，面对强大外敌的入侵，那个原本松散的一盘散沙的中国社会，被外部的巨大暴力挤压成了一个整体。无论是四川的农民，还是上海的市民，他们终于拥有了一种共同的体验，那就是对日本人的恐惧与仇恨。但这种民族主义依然是反应式的，它不是基于内部生成了某种共同的现代公民价值观，而是基于为了不被灭种的本能。这种基于受害者叙事的凝聚力虽然强大，但它有一个弱点，那就是一旦外部敌人消失，内部的裂痕就会显现。时间来到了1949年，此时中国的民族关系就更复杂了。马丁在他的这本著作《肯定性行动帝国》通过对苏联民族政策的研究发现，苏联是一个对主体民族有逆向歧视的国家。当年的列宁和斯大林，以及后来全盘学习苏联模式的中国，为了维持多民族帝国的统一，他们有一个核心判断：帝国的最大威胁不是少数民族的分离主义，而是主体民族的沙文主义。为什么这样说？因为主体民族太大了，如果不加限制，它会自然而然地通过经济和文化优势把边缘民族吃掉，而这会激起边缘民族的激烈反抗，导致帝国解体。所以，为了不把那些刚刚被统战过来的边疆少数民族吓跑，作为老大哥的主体民族必须做出姿态上的牺牲。于是，我们看到在建国之初，批判大汉族主义成为一个极其高频的政治词汇。毛泽东不遗余力地反对大汉族主义，甚至把大汉族主义定性为反动的国民党思想。于是，中国复刻了苏联模式，建立了5大自治区，推行本土化政策，提拔少数民族干部，进行大规模的民族识别。这套操作的逻辑很清楚，通过在形式上压制汉族，给予少数民族一定的尊严和特权，来换取他们在政治上对中央政权的绝对效忠。然而，这种精心设计的政策，最终却变成了一个两头不讨好的局面。这就像苏联再怎么批判大俄罗斯主义，
但苏联的所有加盟共和国依然清楚地知道，权力的中心在莫斯科，通用语言是俄语，军队的主导者是俄罗斯人。同样的，在1949年后的中国，尽管在政策上给了少数民族超国民待遇，但这并没有让少数民族真正领情，因为这一切的底色依然是汉族主导的。在少数民族看来，这一切并不是一种基于契约的权利，而是来自强者和父权式的恩赐，或者说是一种衬托民族和睦的工具。赐的特点首先就是随时可以收回，既然是大哥给你的，大哥想要的时候就能拿回去。第二，它是带有羞辱性的，这种特殊的照顾恰恰时刻在提醒对方，你们是弱小的，是落后的，是需要我们强大的主体来照顾的。正如德鲁教授在《Dislocating China》这本书中所提到的内部东方主义，在这种体制下，汉族和少数民族的关系被锁定为一种观看与被观看、主体与客体的关系。大家回想一下50年代到80年代的宣传画，或者说春晚，少数民族的形象永远是固定的，穿着鲜艳的传统服饰，能歌善舞，感性的、原始的、多彩的。而汉族的形象，或者说汉族国家干部的形象，则是穿着现代服装，理性的、世俗的、进步的，去帮助和拯救他们的。如果没有那个落后、贫穷、迷信、需要被扶贫的藏族或彝族作为参照物，那个先进、科学、无私的汉族老大哥形象就立不起来。因此，这种体制把少数民族塑造成了需要被照顾的孩子，而我们是仁慈的家长。家长可以给孩子糖吃，但家长绝不会允许孩子独立，也绝不会认为孩子和自己是平等的成年人。而对于汉族来说，这种感觉就更糟糕了。当汉族人被告知，你们的祖先是压迫者，你们现在要赎罪，要让利，汉族必须率先摧毁自己的宗族、祖坟和传统，以证明革命的彻底性，而少数民族的传统则作为统战对象被小心翼翼地保护了起来。特别是随着政治运动愈演愈烈，到了1966年文革爆发，官方试图以共产主义理想全面代替传统文化，在砸烂旧世界、创建新世界的口号下，汉族传统的宗族结构被全面打碎了，儒家伦理和传统道德一律被当作封建糟粕批倒批臭了。许多祖坟、祠堂、家谱都在物理层面上被铲除殆尽，这是一场史无前例的文化清洗。不过很快，这股红色激情就彻底消退了。到改革开放后，中国人的民族认同就进入了一个很尴尬的状态。一方面，中国传统文化已经被当作垃圾扫除了，共产主义理想也变得褪色，同时那种能够凝聚现代人的公民意识，比如自由、人权、法治等等，又因为众所周知的原因没有建立起来。当一个庞大的民族陷入精神真空时，那些最原始、最野蛮的病毒就会乘虚而入，在这个废墟上爆发性繁殖。这就解释了为什么当代的黄汉史观会如此流行，且表现出一种极度原始和空心化的特征。当然，有人可能会说，中国传统文化，或者说儒家文化里的确有很多糟粕和愚昧的东西，的确应该被砸烂。但是我们必须承认，一个文明要进化，从来不是通过毁灭来完成的。比如邻近的日本、韩国、台湾都没有出现这种砸烂一切的政治运动，这并不影响他们实现现代化，反而是在消灭传统文化上更彻底的红色高棉，给柬埔寨留下的创伤至今都没有被消化。这里就牵扯一个问题，文明是什么？从心理学角度看，文明就是人类用一套越来越精细、越来越复杂的符号系统，比如礼仪、道德、艺术、哲学，去整合我们内心深处那些最原始的本能，比如暴力、贪婪和恐惧等等。这是一个漫长和精密的生态演化过程，就像一片原始森林，经过几千年的演替，形成了复杂的生态系统。当然，这个生态系统出现了巨大的问题，
然而，当你用暴力铲除它时，剩下来的并不是想象中的新人，而是最原始、最野蛮、生命力最顽强的杂草。这就是为什么今天的黄汉史观看起来是如此的空心和原始。因为没有文化，所以只能崇拜纯粹的血缘。黄汉们热衷于查成分、测基因，甚至发明出各种荒谬的汉族血统纯正论，仿佛只要证明了自己祖上没有胡人血统，自己就获得了一种神圣性。当代的黄汉也并不关心和了解真正的中国文化，他们崇拜的是纯粹的权力，比如秦始皇、汉武帝、朱元璋，这些帝王代表了绝对的暴力和不受限制的权利。在一个缺乏公民契约和人文精神的真空里，强权成了唯一的真理。至于西方唯史论和明朝起源说，则像是一种扭曲的救世主情节。我们知道俄罗斯也有一种强烈的弥赛亚情节，他们认为俄罗斯的受难和牺牲拯救了堕落的欧洲。虽然这种想法相当自大，但俄罗斯好歹有一点点依据，比如俄罗斯在历史上的确深刻影响了欧洲。而中国的这种救世主情节就完全是建立在谎言和编造之上的。它对于现代文明可以说没有什么实在的功绩，却硬要篡改历史，意淫自己是现代文明的父亲。这也充分说明了，当一个民族无法在现代文明的维度上建立自信时，他就会退回到历史的阴影中，去崇拜那些最原始的图腾。今天的视频就先聊到这里，今后我们还会继续讨论民族主义这个话题。如果你有任何的困惑和问题想和我交流，直接联系我的邮箱就好。比如你希望和我讨论某篇文章、某段话、某个视频、某种社会现象，或者你的日记，都可以提前把相关的文本发给我，我会在正式交流之前读完。或者你希望和我讨论你的人生经历、困惑和情感，都是可以的。如果你对隐私性、安全性、付款和通讯方式有任何疑问，也请及时告诉我。如果你无法付费或无法加入会员，也请联系我，我会提供其他方式。详情请参考这张图片。我会把这期视频放在历史与社会这个列表内，同时也推荐大家去看我这个列表内的其他视频。感谢大家的收看，再见。